我一发时间之后直接开整，并且我这波还有 CP， 这个点券要能用完，我直接当场再充10万点券，兄弟们。第一波全碎片，啥也没给嘛 ，OK， 行，来第二发。我靠，他背景这个猫做的是真好看啊，兄弟们，太可爱了，兄弟们，太可爱了。来，再来一发，不是第二发也不出吗？逗我呢。来，这一发出了个紫色的。狸猫魔法师 AK， 可以。再来一发来，录屏了没录？第3发不，第4发了吧？第4发，4发白给3发，哥，你认真的吗？这个红装，哎，来了，粉红色来了，直接做飞烟器吧。啊，也算飞烟器，兄弟们，没事，没关系，再来一发。好。没关系，前面黑一点，后面白一点，知道吧？前面黑一点，后面白一点。来，各位继续。紫色一个，背包3级包，可以。再来一发。我勒个豆啊，兄弟们，这白给率这个白给的几率有点大，又白给。哥，是我的问题吗？这是我的问题吗？哎，来了，这回绝对是飞烟器了，各位，汤姆逊也说了，应该是飞烟器了。哎，漂亮。我就喜欢这个猫，兄弟们，优雅，兄弟们，比走楼梯都还优雅。来，再来，粉红色应该就要出马了。马来一个，哥，马来一个，马来一只，不要再白给了，哥，不要再白给了，你重复也行啊，你重复也行哦，你重复也行啊。哎呀，兄弟们，你们帮我数一数，我这一共白给了多少发了啊？继续。这一发没有白给，可以，你每一发至少出一件紫色的吧，对吧，兄弟们？哪怕你重复成碎片也可以啊。你这不出就让我很难受，兄弟们。纯白给，让我感觉我的10连抽毫无意义。红装我估计是要兑换的，争取把马 A 出来，升级枪应该也能 A 出来，马和升级枪一起出。哎，这把出2件可以。不是这2天的撬棍皮肤出的有点多了啊，撬棍。干啥你？啊，对哦，我们刚刚安排的点券还忘了领续充了，兄弟们，等会儿你们凑完了再领。来，走起 ，AK 一把，我勒个豆，还有866，来再来，红色来一发，漂亮，来了。你刚好续集200次了，可以领一波碎片了，正好领一波碎片，1070个碎片了，马上就可以兑换主套装了，哥。马和 M4 还没出呢，别闹。好，又白给，我已经习惯了，兄弟们，我已经习惯了。裂开了！哎呦我去了，兄弟们，22次了，23次了，24次，来一个粉6。你不要以为这只猫，我跟这后面这只猫，你听好了，你不要以为你在后面卖萌，你就可以给我这么脸黑，知道吗？啊，不要以为你这么白，这么可爱，这么眼睛这么大，这么蓝，鼻子这么粉，那个爪爪在那里就可以给我这么黑，听到没？哇，那个豆啊，兄弟们，我人傻了，怎么可以白给这么多次呢？来了，这回应该要出 M4 了，但是我希望他出马。感谢慢仙境送的一个啤酒。人麻了。
哎，这回绝对马飞行器，升级枪，可以。马和升级枪好像是一。感谢冷酷无情招手感谢送了一个啤酒。感谢老板。马和升级枪好像是一样的碎片吧，好像是一样的碎片兑换，所以说出哪个都一样啊，兄弟们。现在碎片已经可以兑换主套装了，抽到360应该也可以兑换马了，直接弄够1600个碎片，哦，1800个碎片，马应该是600个碎片，回馈一个，再来一把。我勒个兄弟们！我靠！哦，还好，最后一个出了。这白给次数有点太多了，哥。你重复我都认，你纯白给这不合适。走。啊，来了，马嘞！哇！我黑完了，兄弟们！60，不要再来这个了。不要再白给了，也不要再给我来飞行器了。最后一发了吧！我靠！我这是真的要挑战全网最脸黑了呀，兄弟们！这个皮肤怎么回事啊？1800了，我再补最后一发吧，兄弟们，来再补最后一发，424！我勒个豆啊，兄弟们！不行，我非得再出一件粉，再出一件粉我就收手。牛逼！再出一件粉，牛逼！再出一件粉，再出一件粉哦！6，我的点券要没有了，我的点券真的要没有了，不要来了，粉。应该还有1发10连抽，哦不对，还有2发，3发，还有3发，来，3发10连抽出一个粉不过分吧 ？OK， 白给没关系，3发10连抽出一件粉，把马给我出了，我不想兑换马皮，好，最后一发。我对你相当失望，直接上个520，不多说，兄弟们了，1发10连抽，走你！OK， 最后一发，哎呀，你也别叫灵猫魔法师了，你叫黑猫魔法师吧。520，不玩了，真不玩了，兄弟们，2288碎片了，兄弟们。如果减去我自己的400的话啊，减去我自己原本有的400个碎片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刚好上1800，减去我自己原有的碎片啊，减去我自己原有的400个碎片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才刚好1800个碎片，抽了520次，兄弟们，抽了521次。牛逼！521次拿全套，兄弟们来，好，非常好，非常高质量的一套套装，兄弟们，爱了，我他妈真爱了，兄弟们，我真爱了，真的，我真爱了。你还白猫的那么白的脸，你配吗？我说白了。哎，我去，他这个回眸。这么黑他还好意思回眸，兄弟们！刚刚那个露脸的那个
人脸的那个应该是那个高级外观嘛，兄弟们啊，应该是高级外观嘛。我分解一手来。来，我直接升级，兄弟们，我看看你这个到底有多屌，这个套装，2、3、4、5、6啊！我发现了，兄弟们，我发现了。这套军须黑他们是有原因的呀！你看他这个双色外观黢黑，兄弟们，黢黑呀，兄弟们，黢黑，跟煤炭似的。表面上这么白，背地里黢黑，表面上很白，背地里黢黑，很喵的。最后咱们再把这个懒羊羊领一下，刚刚忘领了。这个只能2选1啊，兄弟们，还能选个绿币，谁会去选绿币？我想问一下兄弟们，应该没有人选绿币吧？选个懒羊羊吧。这2只宠物它的动作是可以互动的，兄弟们。